其实你可以继续住下来，用房租抵债。我只知道我喜欢他，而且我一定要追他。小铁有喜欢的人，我应该为他开心啊。你说你要追蔷薇，你是认真的吗？我没有勇气把内心的话告诉你。你愿意当我女朋友吗？幸福又不会从天上掉下来。有一种努力叫做靠自己。皇上